女生必知，月经提前好还是推迟好？为了自己健康，女性都应该花三分钟看看。你是不是常听说身边的女性朋友说，不难发现每个人身体状况不一样，月经经期也各有差异，到底月经早来迟来算是正常的吗？一起跟着小编去看个究竟吧。正常的月经周期是25至30天，提前或延迟一个礼拜都是正常的，但是有些女性的月经周期可能延迟2个月甚至更久，比如一个季度，就是医学上所谓的季经。虽然如此，但并不代表你比别人的健康程度差。如果身体内的雌激素水平正常，排卵正常，那么这样就不会影响正常生育，是属于正常的生理现象。有一种说法是，经期间隔时间长，衰老的慢。女性朋友一生大约要排400枚卵子左右，卵巢大约有30年的旺盛时期。不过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排完这400枚卵子以后就进入排卵绝经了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更年期。这样来说，我们假设都是在正常排卵月经的前提下，并且一生都排出400枚左右的卵子，并且雌激素水平也是正常的，那么一个月能延后7天的月经，一生中就能延缓将近。10年的衰老时间，这么说来似乎是有点道理的。那月经的推迟和哪些因素有关呢？一，如果你经常服用避孕药、紧急避孕药等，就可能造成推迟的现象。二，与你的精神压力有关，长期处于压力、精神紧张的情况下，也可能造成月经推迟。三，和你的生活习惯和生活环境也有很大关系。正常女性的月经周期为28天左右，如果月经来潮周期总数提前7天以上，甚至一个月内来2次潮，则称为月经先期，亦称月经提前或经早。如只超3至5天，且无其他明显症状，属正常范围，偶尔提前一次也不算经期提前。那每次月经都提前会导致身体过早的衰老吗？答案是并不会，说明你的月经周期并不是30天，而是20多天，只要其他的都正常，那就没什么影响。月经提前主要有以下几个原因造成。一，情绪的波动。二，不良的生活作息习惯。三，药物的影响。四，气虚或者宫寒。